这个男孩正趴在桌子上睡觉，一支笔芯一点一点向他靠近，而男孩却浑然不觉。就在要刺到他眼睛时，笔芯却突然断了。原来拿笔的人不是别人，正是男孩的亲哥哥。哥哥见笔芯断了，他都没醒，于是放心的走出房间。就在这时，睡着的弟弟却突然睁开眼，原来他是装睡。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察觉到哥哥的不对了。哥哥曾莫名失踪过19天，回来后毫发无伤，但却忘记了一切，而且行为也越发怪异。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故事还要从1个月前说起。男孩名叫珍惜，刚和家人搬到新家，家里人都因为搬家高高兴兴，而他却感到一丝诡异，因为这个新家让他感到莫名的熟悉。家里还有一个上锁的房间，哥哥对他3令5申，让他一定不要进去。到了晚上，一家人正在庆祝乔迁之喜，珍惜却听到了一阵奇怪的声响，似乎是从楼上的房间传来的，但其他人似乎都没听见，还说那有可能是打雷声。可到了睡觉时，珍惜又听见了那个声音。出于好奇，珍惜打算去那个房间一探究竟。外面下着瓢泼的大雨，走廊上连光都没有。珍惜缓缓拧动房间门把手，可就在这时，一个大手拍在他的肩上，回头一看，居然是自己的哥哥。珍惜满脸疑惑，却被哥哥硬拉到了阳台。中途哥哥接到一通电话，是爸爸让他拿东西，于是他让珍惜在这等着，自己先下楼。珍惜百无聊赖往楼下看去，却看到一群人冲出来，把哥哥狠狠揍了一顿，然后又带上了车。珍惜惊恐的大叫，他想去救哥哥，但汽车跑得实在太快，好在记住了车牌号码，立马来到警局。可警察却告诉他根本没有这个车牌号。警察怀疑可能是他记错了号码，一时没有任何线索，他们只能在家里焦急的等待。半个月过去，依然没有任何消息，连警察都觉得没有找回来的希望了。没想到哥哥在消失的第19天，自己安然无恙的回来了。奇怪的是，回来的哥哥却完全不记得自己被绑架时发生的事情。医生诊断哥哥有可能得了间歇性失忆，把自己最痛苦的记忆都抹去了。哥哥只要回来就好。晚上珍惜中途醒来，却见哥哥不在床上。珍惜以为哥哥出去上厕所，也没有在意。第二天珍惜问起时，哥哥却说自己一晚上都没起来。可珍惜明明记得清清楚楚，哥哥没有解释，抓紧去上班。可珍惜却发现，哥哥走路时居然是右腿不灵便，可他明明是左腿受伤了呀。哥哥只说是珍惜没睡好，看花了眼，再走时又成了左腿跛。珍惜觉得自己可能真是眼花了。可就在当天晚上，哥哥又做出了让他奇怪的举动。珍惜学习太晚，在桌上迷迷糊糊，没想到哥哥竟然拿铅笔试探自己。哥哥走后，他立马睁开眼睛，连忙看向窗外。哥哥出门后就开始大摇大摆往前走，一点看不出跛脚的样子。珍惜连忙叫一辆出租车，跟着哥哥来到一个幽暗的小胡同。哥哥到底有什么秘密？弟弟跟踪哥哥来到一个小胡同，发现平时优秀的哥哥竟然是黑帮老大。看他在跟一群人不知在议论什么，而那群人正是去他们家调查的警察。珍惜一脸惊恐，没想到中途被人发现了。他逃了2条街才摆脱追踪，还没等他喘口气，一只手伸出来把他捂晕过去。身后那人不是别人，居然就是他没戴眼镜的哥哥。等珍惜醒来，发现自己居然回到了睡着的桌子上，哥哥也在床上一副刚起的样子。难道刚才的一切又是梦吗？珍惜将信将疑。可就在哥哥走后，他居然在桌子上发现了那支笔芯。珍惜意识到，昨天所有的事都是真实发生过的，眼前这个哥哥可能不是真的哥哥，自己的哥哥很有可能在19天的失踪中遇害了。珍惜把这件事告诉了自己母亲，母亲表现得非常惊恐。珍惜安抚母亲后做出计划，今天晚上大家一起跟踪哥哥。可晚上珍惜再次被噩梦惊醒，居然听到了母亲的通话。母亲在电话里说起那小子全都知道了，我们暴露了之类的话。珍惜听后无比震惊，他确定母亲口中的那小子就是自己。为什么自己的家人都如此奇怪？珍惜想偷偷离开，没想到不小心弄出声响，而母亲也听到了声响，打算上楼去看看珍惜。珍惜为了不暴露自己，只好爬窗户回到房间。母亲离房间越来越近，但自己却因为雨天路滑，接连从阳台上掉下。房间里，母亲打开门，慢慢向床这边走来。她一把掀开被子，却见珍惜在里边睡得正香。母亲笑笑离开了，珍惜松了口气。可她一睁眼，母亲居然就在她旁边站着。原来她身上的雨水早就把她暴露了。见事情暴露，母亲也不装了，给父亲打电话说自己暴露了。没想到自己的一家都是假冒的。珍惜赶紧翻窗逃跑，连鞋都没来得及穿。可就在路上迎面撞见回来的父亲，而母亲也在后边向他走来。珍惜只能拔腿就跑，后边那人离自己越来越近。就在要被追上时，一个外卖小哥冲出撞到了那人，而珍惜也跌跌撞撞跑进警察局。他把自己最近的遭遇说给警察听，但警察觉得他神经可能不太正常，而且眼前这人给的信息显示他已经40岁，但他一直在说自己21岁。警察拿出日历，上边明显写着2017年。
并不是珍惜认为的1997年。珍惜看向电视，里边播报的新闻是自己从没见过的人，而旁边的小孩拿的也是他没见过的东西。珍惜看向镜子，却发现自己年轻英俊的脸，一瞬间变得苍老无比。他知道，在他身上一定发生了什么事，而这些事一定跟那家人有关。于是他再次回到那个家，他打开那个一直上锁的门，房间里混乱无比，音响里放着圣诞快乐歌。最诡异的是，钢琴上全是血手印，而旁边还躺了个浑身是血的假人。珍惜看到这些非常头疼，似乎有什么要从他的脑子里冲出。就在这时，假的一家三口出现，看珍惜还没想起所有事，哥哥差点没忍住揍他。杀人凶手失忆，受害者家属为了让他认罪，重新布置犯罪现场。20年前，就是在这个屋子里，珍惜杀了哥哥全家。哥哥名叫大龙，是20年前唯一的幸存者。他发誓要报仇，但等找到珍惜时，他已经把所有事情都忘了。不管用什么样的方法，他都记不起杀人的事情。大龙为了报仇，只好找来心理医生。得知他把那段痛苦的记忆忘记之后，心理医生决定对他催眠，让他重新再经历一遍那件事，也许能换回他的记忆。心理医生装作爸爸，大龙装作哥哥，又找来个演员充当妈妈。搬家之后，他们就开始复刻当时的场景。珍惜听到的声音就是那时候发出的，但后来发生了意外，他们的计划提前暴露。珍惜还是没想起那件事。珍惜听着大龙的话，就像在听别人的故事。他到现在还坚信自己没杀人，因为自己的记忆里确实没有这些。大龙不再管这些，他要把凶手送到警察局，但珍惜却在半路跳车逃跑。路上车横冲直撞，他直接被飞驰来的大客车撞飞。在抢救中，珍惜终于想起了所有事。20年前，他跟家人一起搬家，可飞来的大货车与他们狠狠相撞，父母当场身亡，哥哥也在病床上不省人事。为了赚钱救哥哥，他什么办法都用上了，甚至都想到了卖器官。迫不得已，他只能在网上发帖，希望大家能帮忙。就在他要绝望时，一个网友看到他的帖子回复，要求他去帮忙杀个人，事成之后会有大笔报酬。珍惜已经走投无路，只好答应了这笔买卖。他根据那人的指示，来到一户人家，那人让他只解决女主人，千万不能动孩子。但珍惜看着熟睡的一家人，还是没狠下心。他刚准备要走，没想到楼上睡觉的女儿听到声响出来查看，见到珍惜手上的刀大叫起来。珍惜最近精神一直很差，这叫声让他精神更加崩溃。珍惜想让女孩止住叫声，于是和她推搡起来，争执间刀子不小心插入她的腹部，女孩就这么死了。女主人看到这一情景，也忍不住大叫起来。珍惜已经被逼疯，拿起刀来又解决了女主人。就在她要走时，小儿子睡醒走了出来。珍惜让男孩回去蒙住头，从1数到100就能见到妈妈。男孩听话的上床，珍惜却看到了墙上的全家福。原来雇自己杀人的人竟然是哥哥的主治医生，医生救死扶伤，而这一刻却雇人来杀自己的家人。珍惜问他为什么，原来他早就给自己的妻子买了保险，妻子一死他就是最大受益人。医生没想到珍惜把他女儿也杀了，于是在天台和珍惜推搡起来，但一个不小心自己掉下了门。珍惜想救他，但是没救起来。就这样，一家人全都因他而死。这段记忆对珍惜来说太痛苦，因此他选择了忘记。现在他全想起来了，剩下的只有悔恨。而此时大龙不想等了，他想直接复仇，但见珍惜恢复了记忆，他还是忍不住问出了那个问题。原来他早就查清，在母亲被杀前1个月，父亲给他买了份保险。他想问是不是他父亲买凶杀人，可珍惜希望他以后能好好活下去，于是对他说了谎，说全是自己的主意。但大龙一见他的表情就知道了真相，自己一直以来寻找真凶复仇似乎成了笑话，他的精神似乎也得到重创，跌跌撞撞离开了病房，他头也不回来到天台，跳下去结束了生命。而病房里的珍惜也拿起被大龙舍弃的毒药，抛下所有走向死亡。恍惚间他想起了20年前他搬家的那天，那天他好像就见过大龙，那时他还是个5岁的孩子。如果没有发生后来的事，那2家人该有多么幸福呢？